那本局负责捕捉的这一些使用麻醉枪的动保处以及林务科的人员，那在下午3:25到达。那这时候就已经有另外一组人员在场哦。那我们当时捕捉人员发现狒狒已经倒卧在地哦。那我们也将现场哦做一个拍照之后呢，然后把狒狒马上送上车哦。那在送上车的时间，我们发现狒狒有流血哈，那也有一些伤势哈，所以我们很快的把它送到六府村就近来救治哈。好啊，经查哦，这一位使用猎枪的这一位猎人呢，向我们的警方表示呢，哈，他是收到新竹县政府农业处的委托。本局从3月23号早上收到通报之后呢，那我们任何团这个捕捉狒狒的方式呢，都是使用麻醉枪哦，没有使用枪械哈。那为求这些谨慎的部分，我们也尽量用诱捕、围捕的方式来捕捉狒狒哈。对于本局同仁在猎捕狒狒的第一时间有拍照的情形呢，是因为这5-6天以来，我们的同仁呢都很尽心尽力在做搜捕工作。那在搜捕的当下呢，那我们同仁呢确实呢也觉得这个狒狒是中了麻醉枪哦，所以用网袋来捕捉后，那有进行拍照。那我们会做一个捉捕的一个 SOP 的检讨哈，希望大众也能体谅我们这些工作同仁这几天来的辛劳。没有很大哦。现在弄上车辆监控。